表看报表，36岁的宪慧在行销公司担任财务，对自己的生活开销也要精打细算，因为每个月薪水33000到35000，还要租屋，负担实在很重。像我自己的房租啊，就10000块了，然后就学贷款就快要5000块了。所以其实就占掉了薪水的一半。像宪慧这样的单身小资族，行政院给租金补贴，示范方案针对20到40岁单身青年，还有2年内新婚育儿家庭，在户籍地外租屋，9月2号开放申请补贴。以台北市为例，每人每月所得低于41450元，单身补贴4000元，新婚育儿家庭有5000元租金补贴。只要收入低于最低生活费2.5倍，各县市补贴金额从2600元到5000元，像县会每个月就能申请4000元补贴，每一年还可以多存了一些钱。不太好意思讲，因为房东就会想说，那他这样子不就要提供一些证明给政府吗？我们的房租就会变相被加高。把老旧公寓打掉重练才出租，过去租屋几乎是地下经济，鼓励房东当公益出租人，行政院给优惠，房屋税、地价税比照自用宅降低税率，房租收入一个月有10000元免税额。他可能一报税之后，他像串漏粽一样找到很多的房子一直出来，看是不是能够再多一点。如果签约了，要说服房东提供资料给房客申请租金补贴。专家建议可以延长合约期限，或一次多缴几个月租金。不过房东也认为，政府增加房屋修缮等补贴，才更能增添诱因。三立新闻台记者谢淑明报道。